感谢财神出道，感谢财神罗萨的青草，我的心变得冰冰凉，看穿你爱的不痴狂，女人要开防火墙，好好看清对方的模样。第7名了，这么厉害，厉害了，厉害了，我的歌。这个伴奏好长啊。南哥，你被秒啦！走出相思的困惑，捕捉燃烧的爱火，你用高度想把我诱惑，我的青春怎能让你折磨？等待最后的结果，最怕寂寞的沉默，你用帅气想把我迷惑，我的真心怎能随便拍拖？什么？你牛什么牛？你牛什么牛？这个金钱买不到姐的自由。你牛什么牛啊？你牛什么牛？姐的幸福只是我真心拥有。你牛什么牛？你牛什么牛？这个虚伪重开始。哎呀，感谢人家人哥哥，我牛啊！你牛什么牛？你从来都没想过姐的感受。你牛什么牛？你牛什么牛？你的金钱买不到姐的自由。谢谢你牛什么牛？感谢再次如果哥哥，谢谢。姐的幸福只是她真心拥有。你牛什么牛？你牛什么牛？这个新闻从开始都被看透。你牛什么牛啊？你牛什么牛？你从来都没想过姐的感受。要天长地久，别扔掉，谢谢。谢我们四道风哥哥。好了好了，坐着了。哦，刚刚等一下，下面的四道风哥送来的66啊，谢谢。燃烧爱，听燃烧爱的唯一哥还在吗？你还在吗？你在的话给你唱一个，不在的话我就不唱了。喂。刚刚说要听那个燃烧爱的那个唯一哥已经不在了，是不是？我靠！